来看好了，吃完的花生皮千万不要再扔了，再放到案板上，找一个擀面杖给它碾碎，不用碾太碎，碾成这样就可以了。碾碎的花生皮直接到锅里边，咱准备8个大红枣，祝大家8八大发。像我这样直接撕里边，撕成2半就可以了。一定要选择5盒的红枣，来一把自己家种的小麦，加入黄河水，这个水不用倒太多，满锅这个花生皮就可以了。盖上锅盖，煮25分钟。刷到这个视频的你肯定是个有福气的人，能不能给我点个赞，让我也沾沾你的福气？煮好了，咱看啥样？咦，漂亮的很呀！熬到这种颜色金黄都可以盛出来了。光要汤不要盆，营养都在汤里边儿。一定要趁热喝，尝尝啥样？甜蜜蜜的，好得很，喝了真不赖。